2024年最火爆电影《疯狂的麦克斯》，狂暴女神震撼来袭，那个疯狂的女人再次王者归来。熟悉的味道，熟悉的配方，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扑面而来的废土气息。废话不多说，直接开始正题。多年前，一场核大战导致整个地球陷入灾难，被摧毁的不仅是城市，连带人类文明也一并烧毁。多年以后，世界被黄沙焦土覆盖，少数幸存下来的人在末日废土中存活。由于受到辐射的影响，他们失去了最基本的人性，彻底沦为末世下的怪物。为了争夺仅存的物资，不惜将同类残害。如今的世界不是吃别人，就是被别人吃，只有野兽才能够生存下去。但是就是这样破败的末日景象下，有一处名为绿洲的世外桃源，这里绿树成荫，水源充足，大家不受外界影响，和平共处的生存在一起。年幼的奥萨就是在这里长大。这天，他正在给妹妹摘果子，突然发现一群强盗闯进来。他悄悄来到摩托车旁，用匕首隔断油管，就在打算破坏第二辆时，被强盗给逮个正着。他把刀子刺进对方大腿，立马吹响求救的号角。村长听到后立马集结武装，骑着马赶去救援。然而等他们到达时，奥萨已经被绑走。村长架起狙击枪，一枪命中目标。奥萨的母亲抢夺一辆摩托，在和村长告别后循着胎记追赶过去，看到强盗身影后一枪干翻，对方直接倒栽在沙坑。趁着他们观察时，奥萨咬断了油管，没走多远便燃油耗尽。他的母亲看准时机再次干掉一名，仅剩的强盗带着奥萨一路狂飙。母亲想要将其击杀，可由于太远无法命中，最终只能看着他回到强盗部落。他兴奋地要向首领要赏，可随即就被奥萨的机关掀翻，脖子被扯断，一命呜呼。部落的首领名叫迪门特斯，此时学者正在向他讲述摩托的性能。学者全身布满文字，在末日世界下懂得文字的人少之又少。经过检测，他们确信奥萨就是来自富饶的地方，但却见到奥萨始终不透露绿洲一个字。迪门让手下好生照顾奥萨，以防有人对他图谋不轨。可看守的人发现破碎的桃子，争相品尝难得的美食，殊不知奥萨的母亲乔装成强盗的样子混进来，杀死了守卫。女人立马跪在地上，声称她也是母亲，祈求放过。奥萨心软，让她走，可转头就找人追杀，子弹打爆油箱，引起大火。奥萨母亲慌忙脱掉衣服，立马再次开始逃亡。然而敌门带着大军已经追来，眼看逃不过，母亲让奥萨躲起来，自己则留下断后。最终在弹尽粮绝后被强盗给包围，奥萨舍不得母亲，再次找了回来。母亲被绑在架子上，忍受着非人折磨，即便如此，他依旧让奥萨保护绿洲。看着受苦的母亲，奥萨留下悲伤的眼泪，敌门直接上手藏起来。自从末日后，人类丧失情感，很少有人会哭泣，这对敌门来说很稀奇。最终奥萨亲眼看着母亲惨死，之后敌门将他圈养起来，并亲自观看野蛮的处刑现场。就在此时，天空突然出现红色烟雾弹，敌门立马调转方向，路边有一个浑身白色的光头，他见到敌门以为是来到英灵殿，同伴好奇朝地面发射，红色烟雾瞬间包围他们，敌门也被染成红色。当打听他的来源，他直接指向远处，那里正是被称为不死老乔的地盘。敌门带人冲向了要塞，流浪者见到陌生人都被吓得退到洞穴中。来到人家地盘，敌门丝毫不认怂，拿着大喇叭就开始吆喝，说是来拯救他们所有人，只要一起拿下要塞，所有的物资都会分配给他们。此时老乔出现在顶部，他没有讲话，而是让手下传达，让敌门随意挑选一名士兵，就会知道他想要的答案。敌门不明所以，不知道他们在干啥。而那名被选中的光头手拿两根长矛从天而降，在敌门的人群中爆炸。这就是不死老乔的厉害所在，只需要一个命令，他们便会用生命来完成。像这种不怕死的他还有900多个。不死老乔在上，敌门在下，他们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连最爱的座驾都被吊起来，好在敌门力大无穷也拽了下来，然后立马下令撤退。眼看在老乔那里得不到便宜，他想到了打劫石油小镇。在这个末日世界有三个著名城堡，第一个是不死老乔的要塞，主要提供食物和水源，第二个是石油小镇，负责所有车辆的能源供应，第三个是子弹农场，专门制造武器。这三个城堡间联系密切，都是通过资源换资源。为了获得更多的物资，敌门带人盯上石油小镇，首先拦截老乔的运输车队，然后让手下假扮成战争男孩，伪造遇到袭击重新返回。然而首领很是聪明，就是不开门，于是敌门假戏真做干掉手下，首领立马打开了城门，可没有几分钟守卫就被解决，敌门带人冲了进去，至此他成为石油小镇的控制者。他带领手下来到老乔的地盘，
威胁让他提供加倍的物资，否则就让石油小镇炸掉。老乔就算不同意也没有办法，但他有一个要求，必须留下奥萨。这个小姑娘一看就是属于正常人，因为辐射的原因，人类出现很多畸形，连出生的孩子都有很大问题。为了生出完美的孩子，老乔养了一大堆美女，全部用来供他生养，然而基本都是怪胎，所以想让奥萨给自己生孩子。奥萨也被留在这里，他也第一次见到老乔的后宫，本以为就此会安全，结果当天晚上老乔的儿子便绑走他。幸亏奥萨机智，趁机跑了出去，躲在大石头后边度过一晚。为了掩饰身份，奥萨在脸上涂抹机油，打扮成油腻小子，混迹在老乔的队伍。这天一辆车差点掉下去，是奥萨出手给捞回来。自此奥萨受到重视，成为一名优秀的汽车修理工。不久后，著名禁卫军头领杰克要带人给石油小镇送物资，奥萨趁机躲在车底下准备看机会开溜，可走到半路他们就遇到强盗，对方骑着摩托车将车队包围，车顶的守卫立马警戒，然而对方拥有滑翔伞，直接从高空投掷炸弹，没见过这种打法的守卫相继被灭掉，一辆摩托被碾压到车下，好巧不巧割断了油管。杰克想要全速前进，怎么都加不上油，维修工拿来管子准备维修，突然被炸弹炸飞，敌人又把炸弹粘在车底，奥萨上前要拆掉，被对面摩托车手给阻拦，守卫立马开始操控机械臂将强盗扔在一边，奥萨才终于拆掉炸弹，然后又修复了油管。等他爬回到驾驶室位，发现守卫都已经死光了，而敌人也越来越多，于是奥萨爬向车顶，在黑色大章鱼到来前启动后面的旋转铁链，把对方搅成渣渣，在两人默契的配合下，强盗都被消灭掉。此时奥萨的枪口对准了杰克，可一个急刹车他就被甩了出去，然后开车扬长而去。奥萨以为计划失败，正要前去追赶时，杰克向他走了过来，他并不相信绿洲的存在，但他因为护送物资全部手下都挂掉，如果奥萨能够帮助他重新整合小队，他答应会交给奥萨所有知识，到时会给他安排充足的物资，让他彻底逃离要塞。在杰克的劝说下，奥萨同意了交易。十几年后，奥萨已经长大成人，他也成为禁卫军副队长，和杰克搭档整天送货。可这天在给石油小镇送货时，里面发生了大动乱，人口的增加，物资的匮乏，让很多人都开始反抗，连迪门这个镇长都控制不了局面，物资还没有卸完就被流浪者抢空。他让杰克给老乔传话，三天后开会重新商议物资分配问题。杰克空手而回，让老乔很是愤怒，所有人都建议应该发动战争，彻底消灭掉敌门这个祸害。老乔命令杰克前往子弹农场，将所有的武器都带回来。在路上，杰克突然停车，让副驾驶的奥萨坐在小车上，意思是让他趁机逃走。当他们来到子弹农场，发现出奇的安静，没等反应大门便锁上。奥萨因为在后面并没有被困，这里已经被敌门率先占领，他的手下蜂拥而至，朝着杰克疯狂射击，杰克只能开车逃窜。奥萨在高处架起狙击枪，一枪命中扛火箭炮的家伙，敌门见状吓得不敢动弹，杰克开车撞向建筑物，瞬间倒塌灰飞烟灭。杰克的车子被勾住，正要坠向悬崖，奥萨立马冲了过去，救下了杰克，马上开车离开。命大的敌门也没有死掉，他亲自驾驶大卡车用蛮力撞开了大门，杰克的车毕竟没有人家的好，很快就被追上来，仅仅是个轮胎都比车还要大，杰克的车被撞翻昏倒了过去。敌门让人把他们拖出来，奥萨手臂受伤，被手铐铐了起来，而杰克就比较惨，他被捆住双手绑在摩托车后，车子在前面跑，狗子在后面追，奥萨眼睁睁看着杰克被折磨死。等到敌门玩够准备回家时，才发现只剩下一只手，奥萨不知去了哪里，凭借着顽强的生命力，他重新返回到要塞。此时老乔通过望远镜看到石油小镇正在冒着浓烟，手下提议开始战争。就在此时奥萨出现，他说那都是敌门设下的圈套，只要老乔带兵出击，敌门就会来攻打要塞。奥萨只有一个要求，到时敌门要由他处置。老乔先是派出几辆车试探，果不其然敌门在等待，立刻向要塞发起进攻，而老乔也准备充分，双方展开旷日持久的大战。奥萨捡来一条机械手臂，经过打磨后装在手上，剪去长发抹上了眼影，战争女神正式上线。老乔和敌门的战争持续了整整40天，这期间双方死伤惨重，敌门最终因为实力不够被老乔彻底击垮。奥萨得知后立刻前去追击，敌门让手下兵分三路好分散奥萨的注意力，但奥萨也很聪明，于是追击开着三个摩托的人，结果对方开太快直接钻进流沙，奥萨猛踩油门脱离陷阱，随后通过望远镜看到被强盗打劫的骗子老头，逃离的敌门躲在沙子里面休息，正当他要喝水时发现水带被割破，连摩托车油管也被切断，他看到远处的奥萨抬手开枪，发现没有子弹，
奥萨也没有上前伤害他，而是跟在身后，看他到底能够跑多远。没有食物水盐，敌门坚持不了多久，他就瘫软在地上。他跪在地上祈求奥萨给他一个痛快的。奥萨走近他，突然被敌门抢走了匕首，定眼一看只有刀疤。他再次被奥萨给戏耍，奥萨就是要用这种给希望然后又破灭的方式来惩罚这个杀害母亲的凶手。紧接着敌门被捆绑双手，像杰克一样被汽车拖着走，再被绑到十字架上，让他也体会被折磨的滋味。可这还不是最残忍的，最终敌门被奥萨圈养，成为了树木的养分，而结出的果子被分给后宫。至此奥萨的大仇得报，但他并不会因此而结束。他的家在绿洲并不是要塞，即便有千难万险，他还会想尽办法回到家乡。故事也到此告一段落。本片是最新上映的电影，看得很是过瘾，末日废土气息很浓重，没有多余废话，全程高能，非常值得一看。好了，本期就是这样，持续更新，不见不散。